打右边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分组？我们这样多少人？11个人， 11个，平均中间多一点啦。对，3个， 3左翼哪3个要？最左边。的那个规则借我看一下。左翼。好，得了，我们你就照打就好。 3个，那就是照打是怎样？我们就让我们打，我们中弹就退场，第一个中弹就退场。哦，你们现在玩中弹退场的。然后那个我在录影只是才讨论战略而已。就中弹退场，中弹退场。对，然后装作举高就出来。对。那你们就中弹退到最后面就好了。可以啊，对啊，坐那边打开那个危险。哦，OK，好，那就坐到最后面。那中弹需要我们教官帮忙抓嘛？ OK，对，帮忙抓。OK，那有帮我跟他们讲，中弹退到。好，那就是嘉雄，我跟国宇左翼，所以右翼先把它抽出来。左翼先左边的左翼是最左边嘛，场地的左手。场地的右翼。自己举手哦。快点。啊，右翼3个、4个。中间应该最好打。3个啊，就是3个好了。那剩下就是中间。然后刚没举手就中间了。好。我们尽量以歼灭对方为准。打掉一个就是35了。对。自己不中弹就是保留自己的基本分。350、385、385。我们现在基本分是385分。所以要冲啊，不冲。对方也不会冲啊。对方不用冲，我就不用冲送分了，对，就防守为主。对，一开始站定位就可以打。因为我们分点，然后但是如果不冲不冲中就是比准度而已啊。这场可以过中场。比运气看谁比较好。可以过中场。可以过中场。我就跟他们讲一下，你们左翼、右翼先讨论一下你们要放的位置。中场的意思是可以直接从后面扫射吗？就是几分钟的时候，我们觉得过中场之后，几分钟之后，我们觉得营收不够的时候，就想办法过中场。那过中场要营收不够，2个 cover 1个。过中场要有代号啊，就是讲个暗号，就是表示说左右翼要冲了，还是中间冲？应该是左右翼冲吧？是共还是共聊？我们是共聊啊，我们共聊。那就合适要爆炸，合适要爆炸。好，就是讲合适的。我们不说日本大地震那合适是左翼冲还是右翼冲？要一边冲2边来守啊。对，就是一边就是我们基本上牺牲掉